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龙虾多多，距离我出发的日子不远了。现在我又来到了西安改装厂，给我的大白丸子加电池，还做一些小改动。哦，现在师傅帮我量一下，准备要加装电池的空间。装个200安的。啊？200安？这块不能装400吗？现在只能装200安的，因为这个空间有限。就是说，要想装400安的话，得把你原来这电池拆了，拆了之后。把这块整个这个箱子往过挪一点，把这块箱子挪过来。那我觉得这个是不是就超重了？我感觉主要是这个右边本来就很低哦。跟师傅说只能给这儿先加个200的。哇，为了我不想今天白跑一趟，那就先让他加个200先试试吧，然后测一下这个电量如何。嗯，我的电池终于到了，看一下，天哪，看到这个好大呀！其实这个没有，这个比我里面那两个要小很多，是吧？这我们里面这些底下的那个两大块，看到没有？那才加起来才240，然后这一块顶刚才那两块呢。现在这能放进去不？先试吧。先试，好。多动了吧，嗯，接下来就看。现在我这面上这块面板做大一点，再这样螺丝是不是？给它固定上它。螺丝再固定上它。好的，然后师傅找了一块板，然后给它放在这儿，用来那个放那个锂电池的。这么粗，这还粗啊？对，因为没有见过。还有比这更粗的，这是25平方的线。25平方的线，你看呢？大家看到没有？它的这个粗跟我的小拇指头一样粗。这个线，这个颜色香槟金。这就这两根线就好了。是。这个可比我那些那个胶体电池拉那么多线要看起来更那个啥一些，更简单。胶体那上头那电池太多，那个线太多了。你看那么多线，看到我头都大了。那如果之后都是用这个锂电的话，那上头那些线可不可以全合到一起？现在等于说是把你那个铅酸电池已经架空了。架空。嗯，那就是那个铅酸就是等于说，只是利用了一下那个铅酸电池的一个端子，把这个跟你那个用电器的一个线的接头全部接在一起了。那你架空的话，那我还要放车上干啥？我要不要刚取出来得了？可以。那就是说现在那个，里头那个胶体就是完全没有用了。有用。那现在。就等于它还是起到一个供电的一个作用的。哦，只不过现在主供电的是这个，是吗？对。我们要把这个做一个拉带，给它固定上。这个是等一下我要装的那个锂电的那个显示面板，我到时候就把这个给它换掉，换到这里。
这会儿外接电插上就充电，你看，这会儿电流22.7安，看到没？嗯，大家看到没？现在我们的电压是13.3伏，对，它的这是显示的功率299。嗯，对，299瓦。这会儿一直闪，因为没充满，知道吧？嗯。这个是先给锂电充是吗？嗯，对，它那个啥，充满了它就会显示满的。你到时候回头去看这，主要看这个安数跟这个。嗯。那我现在啊，就是我如果在行驶中，它充电也就是直接先充到这个锂电上是吧？交替电池充满了之后再给你电池。哦，充电是先给交替充。现在这已经算是把电池装好了。现在听到这个逆变器的风扇在响没？啊，这是因为正在充电。现在今天装了一个200的电池。今天把电池的事儿搞定了，但是问题又来了。我现在电池总共有440安，刚才那个师傅告诉我，我的充电只有20安。那么这么算下来的话，我需要就是20个小时，在不用电的情况下才能把电池充满。Oh my god！真的是太让人心塞了，我现在终于能体会到那句话了，就是网友们你们说的那句，房车改装真的是一个无底洞啊。我原本还想加到600，然后现在看来加到600的话，我需要在不用电的情况下需要大概充30个小时才能充满。对了，说到这里我要说一下，刚才说的是驻车的情况，在我行车的期间，我的那个行车的时候充电是60安，那么这么算下来，我现在的这个440安的话大概需要7个小时才能把现在440安充满。天哪，我现在想想都头疼，各位。我刚才转的时候发现了这辆车，看到没有，这也是大通的。然后大家仔细的看有没有发生了什么不一样的地方。当然这是一个 C 型的车，跟我那当然是不一样了，重点是在这里，看到没有，它也是左高右低，而且这个偏斜的这个好像比我那个大白丸子还严重了，看到没有，从上面和下面看很明显。我过去量一下，哇，有电！我这样子放，看到没有？还差一指。好，我们过去量。我妈呀，这应该有3指了吧？我那个才2指哎，大家看是不是有3指？有没有？原来这是大通房车的通病啊！哎，看到这里啊，我的心里舒坦多了。嗯，今天的车还挺多的。这还停了几辆中心翼的，还有秦途的车，今天可能需要耗费一些时间。这个车是我之前，大家有没有印象？之前的那个空架子车，现在哇，看里面装的好豪华呀！现在基本上已经装的差不多了，哇，真好看。也都坐。嗯，看过我之前视频的朋友，应该能记得这个楼。你看现在门都弄好了。来，你看看一下啊。现在整体。快点。天哪，真的是。那个柱子，也装了。好漂亮呀、啊！这个改这个车大概好像花了有1个月的时间吧，差不多。很幸运的看到了一辆 V90，咚，就是这个，看到了没有？嘿，各位朋友，
这辆 V90 是你们谁的？快出来认领一下，这是新买的耶，里头，哎呀，好像还空荡荡的，还没有改呢，应该是这两天才拉过来的。不过这个车头很奇怪，你看一下这个车头跟我远处那个大白，感觉车头有点，实际上这个车头有点方方的，感觉很奇怪。这个是应该要改房车的吧？它这个轮子看起来双轮，总共是六轮的车，那这个车的稳定性要比我那个好很多呀。这会儿应该这个人没有在，到时候那啥，如果这个车门开的话，我会带大家进去看一看。现在厂子里头多了好多车，最近，应该有一些，咱们现在一些那个啥，咱们的老朋友，在西安的老朋友，应该有的人过来了。这是之前去那个钟情驿，然后他们那边的车好像，但是之前没有见过这辆车。这是一辆福特的全顺，福特的底盘还是不错的。现在这个车这么多，工人师傅正在紧张的看，都在忙。我等一会儿那一啥，那个厂长给我找人，然后等会儿帮我把那个电池什么的一装。Hello， 这是啥时候来的？这是前两天来的，他准备把这个窗户跟那啥拆了了，拆了就装个推拉门。这个？对啊，他不是在里面睡觉开那个啥？其实如果感觉可以的话，你以后也可以这样搞。搞了之后，这是个推拉门，就是说在里面，就是平时睡觉可以把推开。就不用开大门了。他这个要把后头这个改成推拉门，挺不错的。那先等待吧。